紧接着就是温潮和王灵娇这对爱侣如见鬼般的画面，再来是江城蓝忘机带人追杀温潮，却扑了空。众人看见王灵娇死状凄惨，只觉得天道好轮回。追杀至第4日深夜，两人终于在一处偏僻山城的驿站附近捕捉到了温竹流的踪迹。两人忌惮温竹流的化丹手之际翻上屋顶，看着斗篷之下的画面，众人都惊呆了。鬼啊！蓝景怡突然失声大叫，金灵被他这一声吓了一跳。蓝景怡，你能不能不要一惊一乍的？蓝忘机一掌拍下，瓦碎顶塌，他从屋檐上落入驿站2楼，挡在温竹流和魏无羡之间。魏无羡目光在蓝忘机和江城之间来回扫动，3个人竟没有一个人先开口。半晌，江城首先打破沉默，可让众人想不到的是，蓝忘机竟然主动对魏无羡出手，这让在场的小辈着实吃了一惊。毕竟他们只见过望羡2人如何恩爱的，这种剑拔弩张的场面可没见过。江城拦在他们2人中间，道：“别怪江某再说句不客气的话，就算要追究，魏无羡也不是你们家的人，轮不到你姑苏蓝氏来惩治。他跟谁回去也不会跟你回去。”蓝曦臣不禁摇头，他这个不善言辞的弟弟啊！而在场的众人只想再次表达，又打脸了吧？魏无羡转身微笑道：“蓝二公子，接下来的场面可能不太适合你旁观，不如请你回避一下吧。”江城也客气疏离地道：“不错，接下来的就都是家仇私怨了，你还是请先回吧。”蓝景怡道：“魏前辈以前也太吓人了。”欧阳子珍不知何时已经挪到他们附近，道：“是啊，看起来好恐怖啊。”金灵道：“那也是没办法的。”蓝思追无奈道：“景怡，不可背后与人是非。”画面恢复了原本的色调，看来是回忆部分结束了。看着屋内的摆设，确定他们正在云深不知处。蓝曦臣笑道：“忘机，你相信魏公子，可我相信金光瑶。大哥的头在他手上，这件事我们都没有亲眼目睹，都是凭着我们自己对另一个人的了解，相信那个人的说辞。你认为自己了解魏无羡，所以信任他，而我也认为自己了解金光瑶，所以我也信任他。你相信自己的判断，那么难道我就不能相信自己的判断吗？”金光瑶听着，心底多少是有些愧疚的，但他惯于隐藏自己的情绪，是以他面上依旧波澜不惊，仿佛画面中他们讨论的人不是自己一样。反正事情已经过去，真相已经水落石出，自己也付出了代价，如今再看，无非就是重提罢了。蓝曦臣听到过去的自己说的这番言论，神情有些哀伤，如同魏无羡所言，金光瑶多年来在蓝曦臣面前一直以伪装相视，在场并没有人落井下石。在魏无羡的说明下，蓝曦臣确定魏无羡所听到的清新曲有异。3人前往姑苏蓝氏的禁书室，终于在隐秘曲集乱破抄中找到些端倪，书中被撕走了一页。接着就是魏无羡一连串的推断，众人不禁感叹：夷陵老祖果然聪明啊！画面中，蓝曦臣心中烦闷，与魏无羡倾诉了上一辈的故事，画壁更是不顾云深不知处的规训，深夜拿着列兵吹奏起来。看到蓝忘机右手提着2坛天子笑，蓝启仁也无心再去说什么云深不知处敬酒了。接着，深夜到访的金光瑶带来第2次乱葬岗围剿的消息。金光瑶离开后，蓝曦臣便转到屏风之后，与蓝忘机相对片刻，道：“我去金陵台，你们去乱葬岗，分头行动。若他当真有一心，我绝不姑息。”一路上，望羡2人又是抱着上驴，又是插个小的，又是定情曲，又是铺草垛，除了蓝忘机本人眸光柔和之外，其余人表示没眼看。蓝启仁黑着脸，江城直翻白眼：“秀，成天的秀，还没完没了了。”画面中，温宁跟蓝忘机挖坑埋尸，而魏无羡正在思索怎么切开在农舍顺手抱来的瓜。魏无羡道：“韩王君，那个随便是不是带在你身上？”魏无羡蹲在地上，一边吃瓜，一边围观他们勤勤恳恳的挖坟。蓝启仁怒指画面中的魏无羡：“这！”众人看着夷陵老祖用上品灵剑切瓜，也是一脸无语。江家人倒是稀疏平常，不觉有异，但见蓝启仁指尖微颤，江丰眠还是道：“应不拘小节，先生多担待。”众小辈不知为何，感觉鬼将军好可怜。在魏无羡的人生之中，有2段极为煎熬的岁月，都是在这个地方度过的。
而于温宁而言，乱葬岗则更是一个永难忘怀的地方。温宁望着画面中的影像，若有所思。蓝思追伸手轻柔地抚上他的背脊，接着陆陆续续出现不少走尸，三人一边击退凶尸，一边奋力往山顶冲。魏无羡道：“我现在这具身体灵力低微，还是有劳寒光君保护我这个柔弱男子了。”众人想起不久前故事，回忆那段魏无羡在温室监察寮的恐怖虐杀，很想问哪里柔弱了。伏魔洞穹顶高阔，三人屏气凝神，前行入洞。然后就看见一群世家子弟手脚皆被捆仙索牢牢束缚着，金灵与金蝉起了争执。蓝思追没过多久加入混战，接着三人入殿，温宁用随便斩断捆仙索。蓝思追满面明光道：“魏前辈，不是你派人把我们抓来的吧？”魏无羡道：“我有多穷，你又不是不知道，哪来那么多钱雇人？”蓝思追连连点头道：“我早知如此。我知道前辈是真的很穷啊。”蓝思追脸一红，急道：“对不起，晚辈失言了。”随后江澄和一群身穿各异服饰的众家修士也到了，开始了百家围剿之前的慷慨陈词又开始了。蓝景怡实在看不下去了，他不吐不快：“我就纳闷了，为什么为前辈做了好事得不到称赞，反而却要被讨伐呢？”结界内一片寂静，无人应答。魏无羡一开始就明白，无论他说什么都不会有人相信。他否认的可以被强加，他承认的可以被扭曲。魏无羡侧手看到了站在他身旁毫无犹豫之色，更无退缩之意的蓝忘机。这次他不再是一个人了。蓝忘机嘴角小幅度的扬起，低声道：“魏婴，我永远都在。”就在这时，结界内突然发生异象，结界顶部裂开了一个大口子，外面的世界通体漆黑，与这纯白的结界形成两个极端。众人惊了片刻，纷纷凝神戒备，提防着那里会不会出现什么东西。等了好一阵，漆黑的背景中仿佛显现出一个微微能辨识出的人影。蓝忘机凝神细看，片刻，纵身一跃，便将昏迷中的魏无羡在半空中接住。与此同时，一道不知名的光从魏无羡体内射出，直击书籍。蓝忘机横抱着魏无羡落地，结界恢复原样。江家几人纷纷涌过来，江澄首先问道：“怎么回事？他怎么样？”蓝忘机坐在地上，将魏无羡以一个舒服的姿势躺在自己腿上，他伸手为魏无羡把脉片刻，抬头道：“脉象无异。”金灵又抢着问道：“那他怎么晕过去了？”就在这时，结界内出现一道熟悉的叫骂声：“哎呦我的妈，可摔死我了！我这是从床上掉下来了吗？”众人不约而同地看向书籍，岂料情况已经大变。原本应该在那的书籍，此时竟已消失，取而代之的是一块同书籍大小的形状浮在半空中，而那形状里面竟然看到了魏无羡正跌坐在草地上，苦着脸叫骂的画面。这怎么回事啊？蓝忘机低头看看自己怀里莫玄羽模样的魏无羡，又抬头看向画面中跌坐在草地上夷陵老祖模样的魏无羡，百思不得其解。结界中突然传来一阵低喘的犬吠声，顿时江澄、蓝忘机、金灵等人心中一凛，暗叫不好。果然魏无羡也听到了这声音，身体顿时一僵，坐在地上，脖子发颤，十分僵硬地转过头去。待看到身后正有一只恶犬龇着牙，喉咙深处压着丝丝粗喘声，凶神恶煞地盯着自己，眼看就要冲上来时，魏无羡顿时魂飞魄散，就差口吐青烟了。他赶紧手脚并用，从地上爬起来，一阵风一样的向前跑去，口中惨叫道：“蓝战啊！救命啊！”恶犬十分凶悍，眼神直勾勾地盯着前面疯窜的魏无羡，撒丫子追了上去。这丑态，啧！魏无羡被狗追的疯跑了一阵，眼前的景色逐渐变化，到了一座山前，便觉得十分眼熟。整座山上人声鼎沸，入口处还浩浩荡荡地罗列着各个颜色的旗阵。四周拔地而起的数座高台之上，人影攒动，人声嘈杂，看起来很是热闹。突然，魏无羡看到了什么，他跑得更起劲了。穿过拥挤的人潮，跑过蓝家的旗阵，在漫天花雨中，纵身扑向为首的两个人中的其中一个人的怀里，嘴里不停叫着：“蓝战，蓝儿哥哥，后面有狗啊，抱住我！”
可其正前方那2个骑马的人并不为所动，没听见一样，继续向前走去。这一下可把魏无羡给摔惨了，他的身体穿透过人参和马匹，没有任何阻碍的直直摔到了地上，摔得他不住惨叫。他扶着腰，恨恨咬牙道：“好你个蓝忘机，你敢不接住我？你看我怎么收拾你！哎呦，老子的腰！”这怕不是个傻子吧？这时魏无羡扶着腰，踉跄着站起身来，看着剩余的蓝家骑阵从他面前走过，眼看就要撞上自己了，他连忙闪躲，